那会儿，我还以为司藤小姐就藏在哪儿，傻不愣登的对着藤枝说了好多话。秦芳，你听我一句劝，踏踏实实过好自己的日子吧。贾玲玲。 他怎么不理你啊？谢谢你这么长时间对我的照顾，我要回桑城山了。啊！没有防守强度啊，小伙子们，防守在哪里？防守呢？严大爷真厉害。什么叫大爷？我才多大岁数，怎么成大爷了？牛不瑞，以后你要用钱呢，别不好意思。 直接给我打电话。哎呀，你如果一定要忍着吞钢咽菜的话，我不会觉得你有多高尚的。实不相瞒，西西是我领养的。不要说是你们，就连我，都是在和他磨合之中。你永远不可能回到以前的样子。如果你连最坏的都能接受，以后的日子会越来越好。 我把那歌词在百度上搜了一下，你猜怎么着？这歌是旧生海三四十年代女歌星唱的。看星星陨落，孤孤的巴泊。